OK， 兄弟们，距离这个 Big Bang 大事件还有最后五秒的时间。哇，现在这个场地里面已经聚集了 so many people， 全都是人，就要开始了。哦，哇，我被弹飞了。什么？天哪！突然搞一个裂缝。哇！他这个火箭发射了，兄弟们，他这个火箭里面装的应该就是那个时间机，然后他会在这个天空应该进行一个爆炸，然后炸毁这个时间机。哦 no， 哇，他怎么没了呀？我撞一下就没了。我来看一下，哦，他射到这边去了，然后呢变成了一个裂缝，这个裂缝很有可能就会将我们带到这个全新的第五章。 Oh my god， 哇，又是一个裂缝。有点帅啊，说实话。哇，全部都吸进去了，我的天哪，像是一个黑洞一样，连那个陨石都吸进去了。然后呢 ？So what？ 然后呢？哎，这边还有个裂缝，天哪，我的发！哇，它这个天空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哇，好多射线！我。哇，直接我被炸开了，天哪，所有人都飘起来了。然后呢，有一个巨大的陨石从这个天空上坠落下来，然后这边还有很多，哎，等一下，好像这是个游戏啊，兄弟们，这有啥用啊？这个应该就是那个之前说过那个全新的那个音乐节奏模式啊，有点像我们之前玩的什么节奏大师之类的。哇，你看这什么东西啊，在不停的变化。哇，看来我们要离开这个地图了，兄弟们，离开熟悉的欧记堡垒之夜了。我们先是被炸开，然后应该是要被吸过去。哇，战斗巴士被吸进去了，然后我也被吸进去了。天哪！GG bro。全剧终了，堡垒大陆从此就结束了。哇，哇，怎么还有糖豆人啊？可以看到糖豆人，不是糖豆人应该也是在这个第五章有这个联动的，不然不可能会出现的。然后这些东西基本上很多东西都是这个 OG 堡垒之夜的东西。然后小羊驼，还有乐高，看来这个赛季果然是要联动乐高的。这是我邪恶的山羊，兄弟们，这是谁啊？哇，我怎么变成这个了？我怎么变成这个乐高人了，兄弟们？什么鬼？天哪，这就是这个全新的乐高模式吗？我们可以提前预览一下，这个它也是会在这个第五章出的一个新的模式啊。可以看到，还挺有意思的，就是我们现在不光是可以飞啊，它这个模式应该还是非常全面的，
也可以做一些建造之类的。哎，我只能飞吗？我不能下来吗 ？No。它应该只是让你看一下这个模式，这个乐高模式应该是在会在这个12月7号或者8号会出。但是我们可以刚好可以通过这个大事件，先提前预览一下这个第五章的东西。Oh my god！我看起来挺有意思的，兄弟们，这什么东西啊？哇，全都是乐高做的，乐高做的狼跟怪兽，真的。哎，这个模式挺有意思的，等它出来我要玩一下，好吧？那我们现在应该，哦，这个就是那个全新的那个赛车模式吗？我们现在有可能是要体验那个赛车模式了。你看，这边有轨道，真的。看一下这个赛车。哇，这个是那个火箭联盟的车啊，他这个赛季他是要出3个新模式的，我们基本上都已经看到了，好吧？乐高模式，还有这个赛车模式，还有那个音乐节奏模式，全部都已经出来了，还真挺帅的。他这个车应该是新车，你可以看到，他旁边这几辆车都是新车，应该也是这个赛季我们可以体验到的。哇，我们可以操控吗 ？Focus。我好像只能点这个鼠标右键，我不能点别的吗？哇，这个还挺酷的，这个有点像我们之前玩的那个极品飞车。空格，哦，空格是可以爬墙吗？空格，我是第一嘛，我感觉好像只要你参加这个事件，你都是第一名，只不过每个人的视角不一样而已。哇，他这个大事件还挺长的，你别说，现在已经过去了感觉5-6分钟了。 What？ 这什么？为什么我的队友有两个白皮啊？哦，这个应该是那个新出的那个，哦，这个是演唱会，演唱会开始了，兄弟们。OK， 那我就不说话了，好吧，我们来听听歌吧。母爷的演唱会 ，Let's go。What？ 这什么呀？我操，这个不是我擅长的呀，兄弟们，我不会玩这东西。我操，这有点小时候玩那个他妈的 QQ 炫舞的感觉，我操 ，QQ 那个什么 QQ 音速的感觉。What the fuck？ 这个东西我已经好久，哇，哎，我是手残啊，兄弟们。别，我不会玩这个东西啊，好快，完了，炸了，但是好像也没有关系。What？第二个场景了是吧？现在可以自由的移动了。哇，有点酷啊，兄弟们。
see what attracts these people is my gangster. Like Apache with a catchy jiggle, I stack chips. You better got a half eaten Cheeto. Fill him with the venom and eliminate him. Other words, I'm intimate him. I don't want to hurt him, but I did him and infiniterate him. Can't nobody will have been a body's in a lake obliterating. Everything is iterated. Renegade him. He didn't make anybody who wanted with the pin frame. Don't nobody want it, but they're gonna get it anyway. I'm beginning to feel like I'm illimitalic. I'll be the vanilla gorilla. You're bringing the within me out of me. You don't want to be the enemy of the demon who winning me. I'll be the receiving enemy. What stupidity it'd be. Every bit of me's the epitome of a spitter when I'm in the vicinity. You better duck and you finna be the minute you're an enemy. 100% of you is a fifth of a percent of me. I'm a finish you. I'm available. You want to battle? I'm available. I'm blowing up like an inflatable. I'm undebatable. I'm unavoidable. I'm unevadable. I'm on the toilet bowl. I got a trailer full of money and I'm paid it full. I'm not afraid to pull them. Man, stop. What? 就只有这么一首歌吗？应该还有。它不可能这么短的。哇，第五章真挺不错的，说实话。你现在通过这个大事件就可以看到这个第五章有很多内容。这是什么呀？银河系吗 ？What？ 怎么出现一个倒计时？啊，结束了吗？不会吧，兄弟们，这么快？他这个演唱会也非常的快啊，很快就结束了。他这个倒计时结束应该就玩不了了吧，应该就从这个大事件里面出去了。天哪，凌晨三点，我操，现在是几点？现在是凌晨3:13，这个大事件持续了10分钟，其实还挺长的。以前那个大事件基本上也就5-6分钟到10分钟左右吧，这次这个时间其实已经算长的了。但他这次这个演唱会其实感觉开了跟没开一样，就感觉好像唱了一首半还是多少，反正没有怎么听，然后就直接结束了。 OK， 马上倒计时结束了，还有10秒钟，我们来看一下他这个倒计时结束完之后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我觉得很有可能就直接退出去了，但是他应该不会停服吧，看一下。哦，就直接出现一个这个退出的一个这个选项，那我们点一下应该就退出去了，那点一下吧。哦，我退出来了，你点一下那个然后就退出了，但是这个退出之后它这个界面怎么啥都没了呀？等一下，我现在还能玩这个正常的模式吗？我看一下。哎，我卡在这个界面上了，我现在应该是玩不了了，可以看到。OK， 现在这个服务器它已经关闭了，已经玩不了了。OK， 那我们就等它那个停机更新完之后吧，然后就应该就会迎来这个全新的第五章了。好，那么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那么我们下期再见，拜拜。